位教授，大家好。我们今天要做的就是环保标本水球。环保标本水球，它的主要材料有蒸馏水、福马林、氯化钙 ，and 海藻酸钠。来，加上在养殖之中意外死掉的鱼只。来，我们就开始我们的制作。来，第一步骤，先将海藻酸钠四克。加入240ml 的水，加入搅拌15分钟之后，用机器搅拌15分钟，搅拌完之后就会呈现这种状况。如果上面有沉积物的话没关系。再来是加2克的氯化钙，加入960ml 的水，加入后轻搅，用玻璃棒轻搅，轻搅差不多1至2分钟，完成之后就好。再来是再将五马林40ml 蒸馏水60ml 加入稀释完之后就好。之所以为什么我们会用40ml 的五马林，原因很简单，因为我们之前用了30ml 的五马林就会失败，因为我们没有文献可以参考，我们只能这样，20ml、30ml 都失败。我们最后得这40ml 是最刚好的。来，我们今天来就开始做了。先将稀释过后的福马林加入海藻酸钠水里面，加入搅拌1至2分钟，加入搅拌，搅拌完之后就好了。之后我们来看看，这样，我们先将这个海藻酸钠水捞入氯化钙水溶液之中，捞入后过个1至2分钟，这样。确定可以成膜之后，我们就可以开始制作我们的环保标本水球。来，先将鱼只放入海藻酸钠水溶液里面静置10分钟。好，10分钟过后，将鱼只缓慢的捞起来放入氯化钙水溶液之中，放入之后静置30分钟，30分钟过后，我们这边有完整品可以先让大家看。30分钟后之后就可以完成环保标本水球。来，我们的环保标本水球很特别，假如你该放超过1个月之后，它就会形成干制标本。然后，如果有些人或许会想要加入颜料，让它变得布灵布灵、闪亮亮、很漂亮那种感觉，但切记不要加太多，加太多的话就会变成这样。好，再来我们先来说我们的环保标本水球的优点与缺点。我们先来讲这个果冻蜡，它的缺点就是因为它会发霉，它的蜡的表整个会发霉，会变得很臭。再来是浸渍标本。浸渍标本因为它是瓶装的，所以会担心有点摔倒，轻轻摔一下就有可能破掉，漏出水，会很臭，所以有点担心。再来是干制标本，干制标本由于体积过大，所以会有点麻烦，制作也有点臭，费事。来，我们的环保标本水球呢，不怕摔，不会发霉，也不会太大，就是最刚好的体型。来，谢谢大家，我们解说到此结束。谢谢。